启动空中要塞。 你现在就来坑我啊！走走走走走走走！祝你们幸福啊！这个混蛋，我迟早收拾。算了，你打不过他，他迟早有报应。还是办正事要紧。这位就是我的死党许秦凯，我们在学校。 患难与共，建立了深厚的友谊。你们干嘛呢？快跑！救我！我游泳！救命啊！不要以为有了网络，你们就可以不读书。读书是可以改变命运的。 这次就靠你了啊！你不是靠柯南吗？我不是连你一起掰了吗？啊！哎，拿来！我知道你准备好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好兄弟。 我上来。
同学，你的论文我们已经看过了，你能用简单的语言描述一下你论文大致的内容吗？ 各位老师，如你们所见，我的论文运用了辩证法和分析法，分别从宏观和微观两个角度阐述了它的发展变化和结果。这个小人就是我们渺小的人类 ，human。 对于历史的习惯性线性思考，人类太容易参考经验了，导致对于未来的预测过于保守。强弱交替的人工智能，最终会进化为超强人工智能阶段。到那个时候，人工智能会拥有自我意识。 对生命产生认知度。哎，差不多得了啊！再说下去，他开专题怎么办？哎，老师，我解答完毕。你的论文和答辩都很不错。我的感觉他不是来答辩，好像是来给我们上课的。同学，你觉得人工智能有了自主意识，会是件好事情吗？ 还是让我们想点开心的事情吧。一起参加六季共享计划，很多人都报名了，不知道坑不坑人。毕竟免费的东西总是让人这么堪忧。我觉得你才最坑人呢，明明是你失手了，好吧？怎么会是我呀？要不是那个郑坤，你过来啊！哎哎，一个零一个班的时候。 那我叫你，他出来你怎么不让呢？啊，你觉得这是小事儿是吧？啊，郑坤，电脑高手啊，
高科技作弊呢？你先放开他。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手滑了。你别牵太甚啊。哎，我们走。不能修好再走啊！你不是专家吗？哎，别那么过分啊，大家都是同学。这哦，过分怎么了？啊，别，坤哥，我当我什么也没说，好吧？哎，滚！ 干什么？住手！你今天还不想毕业是吧？那还不是为了你 ，Kimmy， 你最好别管这事儿。你赶快放开他！你们两个，跟我去医务室。 你们两个小心点儿！今天晚上寝室见。我不入寝室。嗨。哎，嗨。哎，郑坤是不是在追你啊？ 他好像很喜欢你啊。闭嘴。好了，张嘴。痛吗？你叫什么？我叫李依林。哎，我们好像住一个小区，我经常能看见你。是吗？还好，没有脑震荡。我叫廖莹莹，也可以叫我 Kimmy， 我爸给我取的名字可真土。 但我觉得有个校长老爸特别帅，就像你刚才救我们，我觉得你很好。你们刚才做的也很对啊，虽然有点傻。好了，见义勇为的青年们，再会吧。啊，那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回来啦。哎。 我真的见到怪兽，还有很多穿特工服的，还好我跑得快，不然我就没命了。昨天晚上就在那边。妈，我回房间了啊。张总，你那个期末答辩怎么样了？哎，老妈，老爸最近会回家吗？他什么时候跟我们说过他的行踪了？太不像话了，以后我帮你教训他啊。 我们见个面吧。好的，Kimmy，晚上见。 真的自己选择吗？明白了。哎，儿子，这件衬衫不错哎。哎，阿姨好。你好。我是来。啊，他是来蹭饭的。哎，正好我不在家，你可以多吃点。哎，你干嘛去？ 约会？约会？不是说好要一辈子做单身狗的吗？喂，哎，我这约会呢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你给我打什么电话？ 可以啊，大半夜的在学校约会，你是不是变态？跟踪我呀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纯属巧合。你在哪儿呢？快出来，要不跟你急了啊！
给我出来！哎，淡定淡定淡定，就算是出歌也要有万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的霸气。哎呀，别拍了别拍了，我给你两个选择，第一个选择带着你 DV 滚，第二个选择带着你 DV 尸体滚，听见没？别拍了，别拍了。重色轻友呀 Kimi， 你别转移话题，你给我滚滚滚滚，真的滚，你到底走不走？Kimi， 我给你解释一下啊，他不是来偷拍的，他是来拍毕业设计的啊。毕业设计啊啊啊！对，毕业设计呢是反映大学生生活的纪录片，如果你愿意的话呢，我也可以留下来记录一下大学生的日常约会。我们这没有什么你要拍的，你赶紧走吧，是吧 Kimi， 让他赶紧走吧。怎么了 Kimi？你干嘛呀？你干什么呀？去小树林吗？去。依林，我觉得你还是不去了吧，那边挺黑的。你自觉点，消失吧，啊！哎。Kimi， 你怎么也不说话呀？咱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要不你下来走走吧。没想到今天你会主动约我，Kimi， 我没想到你会这么开放。大半夜里的，咱俩是不是快了点？你没事吧？喜欢吗？喜欢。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这样呢？天明，等一下，别那么着急，行吗？人家好冷。哦。这样好点了吗？天明，你很漂亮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我现在心里有点乱，现在把眼睛闭上。哦，今天你约我，我真的特别高兴，但是说实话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Kimi， 干嘛什么？Kimi， 你没事吧？回去啊！我真有急事，你让我进去好不好？对不起，关门了。不是，师傅，有人在追我。有人追你不好吗？不是，师傅，你先让我进去，你先让我进去，你先让我进去，来不及了。
天这么冷，还跑教室里约会。啊！启动成功。主人好，我是李子。李子，搜一下离开教学楼最近的路。导航完毕，往下跳就是最近的路。你开什么玩笑？Kimmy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一定要原谅我。还好没人看见。闭嘴，这里有危险，快跟我走。F 六，一个肾啊！Kimmy，他自己在这儿不行啊。放心，他在这儿很安全。快走！哦。哎，雨霞，这到底出什么事了？你还是不要知道吧。哇，好酷啊！你们搞什么？哎，这么大动静！哎，他是谁 ？Kimmy 呢？哎，依林，说话呀！你说句话呀！有谁动过这个手机？只有我。这个程序怎么来的？我开发的。那你死定了。什么意思啊？
你是说这些事儿都是冲我来的？他对你开发的这个程序有反应。虽然听着有些胡扯，但是我很想听下去。我一路追踪他们来到这儿。你的意思是怪物不止一只啊？嗯，很有可能。那他们是从哪里来的？如果没错的话，应该是地球之外。什么？我就知道有外星人，有外星人。你要是再说话，我会让你后悔出生在这个地球。虽然外星人，我们暂且不知道他们的目的是什么，但已经开始行动了。而你和这个程序，一定是关键所在。那我果然死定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一直保护你。怎么保护我？二号箱体取出。按钮，我就会感应到你的位置。这是说明书。这么厚啊！这黑科技也太黑了。哎，你想，我的呢？给我一个呗。嗯。这块手表卡通了点儿。你们给我听着，从现在开始，别当自己是大学生了。这是生存游戏。反正我们的意见也不重要。哎。他倒是说出了我们的心声，我们现在面临的是残酷的现实问题，要么毕不了业，要么被外星人或者我妈弄死。还有一件事很可疑。什么事儿啊？这里发生了这么多事，我怀疑外星人也许就藏在你们这儿。你是说我们学校有问题？我要调查一下你们的校长，24小时监视他。监视校长？不，我还想毕业呢。不，兄弟，你想想，万一校长和外星人是一伙的，在你拯救地球后，全球500强公司是妥妥随便挑啊。你觉得这个任务好，那你去呗。行了，你们俩自己回家慢慢商量，是坐着等死还是奋起反抗，好好想想吧。哎，去哪儿？明天见。这个女人我喜欢。你是谁啊？我是李子啊。李子，你是程序啊？别开玩笑了。这就是我的实体，我是按照主人平时上网的习惯才变成这个样子的。孩子，来吃点。不好意思，妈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到底是谁啊？
哎，再吃。哦，对不起。妈，你下次进来记得敲门啊！你们带上我的检测器，如果发生什么事，就按下壁台上的按钮，我会立刻过来。行，知道了。走吧。哎，你要干什么呀你？我现在教你一条校园法则，知道怎么样才能避开保安的盘问吗？我告诉你啊，千万不能跟他有眼神的交流，必须很镇定，看都不看他一眼。说的你好像很有经验似的。我以前不带卡进图书馆，都是这样。好了，你去吧。哦，哎。不去啊，我在这儿给你放哨啊。你走走走走走。你要去哪里？啊，我去校长室啊。你预约了吗？啊，还要预约啊？校长室你想见就能见的，跟我走。哎，不是，哎呀，完了，玩脱了，顶不住了。你不能就这么放弃，必须搞定。哦，自己搞定。哎，我现在可以预约吗？去网上预约，大概一个月之内校务处会受理的。啊？哎，等等，这不对啊。我大学四年就见过一次校长，还是新生见面会的时候。哎，同学，你见过校长吗？哎，同学，那你见过校长吗？没有。你看看，这不合理，这不公平啊！好像校长随时都可以见我们，是不是？这凭什么呀？哎。老师们，同学们，我们江城科技大学校训是什么？平等、博学、求知、上进。第一就是平等，对不对？我们作为江城科技大学的一份子，我们就是这个学校的主人，我们凭什么不能见校长？凭什么？我，李一林，今天就要见校长。好。好，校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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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急，大家不要急，我现在去打个电话。Yes。秘书说了，校长身体最近不太舒服，请你们改天再来。啊？你有什么急事吗？我们，我们其实就想找校长讨论，为什么我们寝室至今都没有装上热水器。对，就这个啊。大一新生都装了。对，这个嘛，你们不就问学校后勤部不就好了？瞎捣乱。依林。啊，哎 ，Kimi， 哎。你们在干嘛？我肚子不太舒服。你不用那么刻意，我是真的有点疼。所以你们是因为热水器才去找我爸的？哎，要不你带我去见你爸好不好？我才不要见他呢，让他在办公室加班好了，最好别回家了。哎，对了 ，Kimi， 昨天晚上你在哪儿啊？昨晚我在医务室值班睡着了，怎么了？随便问问。主人，请您约这个妹子吧。谁在说话？手机铃声。好奇怪的手机铃声。许静海的手机。怪不得。我往这边走。
哎，等等 ，Kimi， 你今天晚上有空吗？怎么了？我想请你吃个饭。不好意思，今晚我有安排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那我们改天再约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你怎么自己启动了？李子有点无聊，所以想看看主人在做什么。李子，你现在很危险，以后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要再启动了。主人。嗯，听说你很拽。行政楼找校长啊，对不起，你让一下。我郑坤呢，不喜欢别人跟我一样拽。你为什么这么拽？谁让你这么拽？Surprise！ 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请你离我女朋友远一点，以后不要让我看见你们走在一块儿。我都跟你说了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。你看看你啊，你们当然只能是普通朋友了。我好像没必要跟你说什么。这什么 ？cosplay 啊？啊，想打拳击是不是？啊，没想到你这人还这么中二啊！这按钮是什么？我建议你不要动它。哎，我动了，我动了，怎么了？啊，发生什么了？啊，我很期待啊。你就叫一女的给你出头？你下手轻点啊。你如果想平平安从这学校毕业，就给我离他远点。他是我的人。你听见了，他说的都是真的，但后半句可以不用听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轻点轻点，我脱臼了脱臼了。所以说他是从昨天开始有自我意识的。是的，主人。换个称呼吧。好的，爸爸。照旧吧。好的，主人。收敛点吧，年轻人，意淫伤身。你这话我没法接，不过也不知道怎么反驳。我像活在二次元世界里的人吗？主人，我反对。我是在问人类的意见。小时候啊，我老爸经常不在家，他在家里留了一套那种老式的台式电脑，就是 DOS 版才能进入的那种。我总是自己去研究，直到初三的时候，我才知道原来这个世界上有 Windows 操作系统。我以前接触的都是编码，所以给女生留下这种印象也很正常。你觉得呢？是啊，而且看起来心里还很脆弱。你这是在安慰我吗？就算是吧。
别过来！你怎么样？我好怕，我好怕。不能再拖了，我们去找校长。那他怎么办？先做医务室吧。有这个技术怎么不早说呀？哎呦，疼！你有没有听到什么脚步声？绝病吧你！靠，居然混进来了！有人来了，有人来了！校长秘书。校长没在啊。哎，校长 PS。 李依林，你还想毕业吗？不要掉以轻心，也许校长就是外星人。校长大人，他说你是外星人，我也是外星人，要不你把我的处分撤了吧，求你了，求你了。怎么可能，我当了十几年校长了。耶！哎，这有个悬空的地球仪。哎呦，这儿居然有个密道！哎，走，我们进去看看。这么小的密道，我可不钻啊！我做人是有原则的，你们进去吧。我在外面给你们放哨。哎，你是不是害怕？什么害怕呀？万一有人来了，我可以通知你们。嗯，哎呀，早知道我也不算了。哇！校长，校长，校长，你们干什么？校长，你别紧张，我们是 Kimi 的同学。我女儿的同学。啊，哎，校长啊，帮我解开。等等，你是校长，那他是谁？对不起，我是不是这辈子都不能毕业了？我，你看清楚，这是假的。校长，来，好了，起来吧，慢点，慢点，是假的。你出手这么重，看来你平时对我意见不小啊。怎么可能呢，校长，我这是在救您呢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先别说了。看来事态严重了，我们快走。啊！
哎，林秘书。快走。同学们，这边快走，这边小心，走走走走走走，这边我吓死我了，看看从哪里能跳下去。大家不要怕啊，不要怕，这里有两道门，他们是冲不进来的。校长，校长，他们都被控制了，说什么都不听的。李秘书，你不要再瞎闹了，再闹下去你明天不要来上班了，我现在就开除你。没有声音了。校长，我们还找别的出口吗？还有一个出口。校长，来。腰闪了，怎么了？动不了了。那你们快去报警吧。我试了十几次了，没信号啊。呀，那我女儿呢？莹莹呢 ？Kimmy， Kimmy 应该在寝室吧？那去找，快找，不要烦我。那我去。你一个人能行吗？我可以的。那你照顾好他们啊，我走了。我不是坏人。你真不是坏人？我真不是。你先发个红包给我。你手机有信号啊？对啊，我早上手机坏了，才买来一个月，真倒霉。不过没事，先发了再说。Kimmy 回来没有？
在那一堆里面找吧。Kimmy。要不把他们扶起来吧。扶什么？早就想揍他。你是不是过分了点？哪儿过分了？女生气什么？迟早是要死一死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主人，我刚刚检测出寝室附近有许多异常的网络信号源。依琳，这是？哦，其实它是我开发出来的一个程序。主人，我才不是程序。李子，你刚刚说有异常的网络信号源？是的。你去查一下。这个六 G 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昨天。我们在 Kimmy 身上并没有找到任何形式的信号接收器，所以我猜他们控制人类的方式根本不是电子信号，而是网络信号。现在被控制的人都是这个六 G 网的试用者。李子，你查一下这个试用者名单中有没有 Kimmy。 已搜索廖莹莹第125号试用者。我果然没有猜错。对了，六级计划的发起人是谁？我知道是谁。林雨顺，前几年还是我把他招进学校的。哎，他说要在全校推广六级网络，我就知道问题没那么简单。教授不都是这样吗？六 G 计划的推广时间在今天凌晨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不能在此之前阻止教授，那么全校所有用手机的同学就都会被控制。可是现在校门口的保安都被控制了，我们又出不去，和外面又联系不上。我说，我们只能自己对付教授了。刚才你们说的话我都听见了，算我一个。我靠，这些外星人也不看看江城是谁的地盘。校长，外星人太不给您面子。哦对了，你们谁知道为什么会在这儿？看来我们得分头行动了。依琳，怎么了？谢谢你来寝室找我。啊，我们是朋友吗？主任，你应该吻他。闭嘴。哎，超市里能有什么武器啊？有什么买什么吧。
曾经的你天真的以为依靠坚持不懈的努力就能赢下人生的长跑，等到终于跑完了长跑就能解决所有关于青春的烦恼。 And this is my suggestion， 兄弟你真的还是太天真的不懂经营自己的人生，回想是否花过钱买过谁写的成功心理学，是否花过钱处理那病。你爸爸去哪里了啊？打麻将。小妹妹很聪明哦。别以为跟我套近乎就能给你打折，知道吧？有外星人来了，现在不要玩手机，很危险的。幼稚。峰哥，刚才一共85块钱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快走吧。啊。我早就想这么做了。我也是。你们搞什么呀？干嘛一直在喝水啊？因为我要让我的肌肉随时保持水分呢。穿上吧。不用了，穿上吧。你们俩认真的？嗯，我们三个留级的家伙拯救了学校，顺便拯救了世界，你不觉得这是一件很光荣的事情吗？而且一会儿打起来